将收获的春茶在一场倒春寒的侵袭下全部绝收。茶叶之冷暖为您解析天气预报，怎样助茶农躲过灾害。本栏目由墨色门窗特约播映。凌晨四点，浙江新昌茶叶城外已经挤满了买茶的茶商和卖茶的茶农。五点刚到，迫不及待的人们蜂拥而至，冲进茶叶城抢占理想的摊位。中国最大的龙井茶交易市场就这样迎来了一年中最繁忙的时刻。来这里交易的除了本地茶农，还有来自全国各地的茶商。当地著名的大佛龙井就是通过这里走向了全国乃至世界各地。何新光在茶叶城拥有自己的摊位，和这里众多的种茶人一样，他既是茶商又是茶农。由于自家产的茶叶不够卖，何新光需要大量收购才能保证货源。得益于2015年冬季的气温比较温和，对茶树的生长起到了保护作用，再加上开春的几场及时雨，又帮助茶芽积蓄了营养。因此今年早春的第一批大佛龙井不仅产量高，而且质量好，茶农们都打算趁机卖个好价钱。和茶农讨价还价就成了何金光每天清晨的头等大事。三百八，三普，听不懂，买10多块的茶叶啦，喷香喷香，啥都塞不起。好烧嘞，好烧，再烧明天退不烧嘞。今天不烧嘞，再烧明天退不烧嘞个，真干我当。茶农出售的茶叶都是前一天采摘，晚上加工后，凌晨拿来交易的。将茶叶出售后，茶农们立刻来到茶园采摘新茶。距离清明节只剩下20天时间，大家都在争分夺秒采摘头茶，以获得更多的收益。新昌距离杭州不到150千米，这里的人们世代以种茶为生，70%的家庭收入来自茶叶。凭借天母山独特的气候条件，因这座寺庙而得名的大佛龙井一直被视为茶中上品。新昌气候温和湿润，土地肥沃，山间云雾缭绕，对茶树生长十分有利。独特的气候优势使当地产的茶叶氨基酸含量高，茶多酚含量低，因此营养价值高。新昌龙井以枣嫩闻名，大多茶农种植的是乌牛枣、龙井43等早熟品种。清明和谷雨前的嫩芽更是名贵，因此尽早采摘是保证茶叶品质的关键。从春分到谷雨，几十天采收时间上的差异，茶叶的价值可以相差数十倍之多。直到夕阳西下，何清光才回到家里。母亲在灶前张罗晚饭，他和父亲忙着炒茶。
刚采摘的鲜叶不能马上加工，需要晾两个小时，挥发掉一部分水分之后再炒制。一公斤茶叶需要4到5公斤鲜叶，8万个嫩芽才能制成。茶叶的品质全凭炒茶人的技术来控制。西湖边的一间茶室里，酷爱龙井茶的王明清正在品尝今年采收的第一批大佛龙井。清香与甘甜随着逐渐舒展的叶片散发出来，沁人心脾。为了抵御寒冷，茶树会在体内累积糖分和氨基酸，这使得春茶的味道更加鲜甜浓郁。冬季的寒冷成就了春茶的甘甜，这样理想的气候条件可遇而不可求，因此茶农们更是格外珍惜与期待，期待这样的气候条件能够持续下去，茶农们的收益由此获得保障。普遍的降温幅度呢是达到6到10度，风力也会陆续增加到4到6级。特别是江南地区这一带，由于前期基础气温比较高，降温最为明显，降温幅度甚至会达到12到16度。接到寒潮预报的何清光急忙往家赶，他希望这次的寒潮能够像往年一样，到了第二天就会云开雾散。这是一场10几年未遇的倒春寒，冰雪覆盖了茶树鲜嫩的枝条，也冻结了何新光的心情。经过这样的低温，所有新萌发的枝条都难逃枯萎的命运，这也就意味着今年的春茶季就此结束。一般像这个倒春寒的话，10几年来一次，像今年我们没有防备，所以茶叶都冻死了，这个芽子都冻掉了，那叶子都全部都冻掉了，今年收成肯定差了。春茶最怕的就是平地霜高山雪，经过一夜的冰雪侵袭，这片银装素裹对于何新光和所有茶农来说都是一道残酷的风景，所有人对美好年景的期待都成了泡影。雪后的茶叶市场，繁忙和热闹已经被冷清和寥落所取代，人们的情绪也都随着气温一起下降到了冰点。何新光家的半亩茶园在下雪前只采出了4000多元的春茶，与往年4、5万元的收益相比还不到一个零头。霜冻导致的大面积绝收又变相推高了春茶价格，何新光只能寄希望明年的春茶会有好收成。今天全部收了这20多斤，像平时的话这收了这100斤肯定不止的。以前那个高档的茶叶，你像乌牛爪高档的茶叶现在都收不到了。前冬你可以看到这几次寒潮都是很厉害的，就是这个一般认为呢，前冬的这种冷空气啊都是和强热和北极的海冰融化是有密切的关系的。北极海冰的融化让海面吸收了更多阳光，加热了这里的空气，这股暖气流将原本占据着北极的冷气团挤压出了这里，一路南下，影响直至中国的东部沿海地区。
而北极海冰加剧融化的元凶就是气候变暖，浙江的茶农就这样遭到了寒潮的突袭。这场由气候变暖引发的寒潮，在给浙江茶农带来重创的同时，也让更多的茶农遭遇了同样的命运。斯里兰卡是世界第三大茶叶生产国及最重要的红茶生产国之一，每年出口量达3000万吨。2000年以来，持续不断的高温让斯里兰卡33万公顷茶园饱受干旱的困扰，导致茶叶大幅减产，进而影响到茶叶价格。印度阿萨姆邦是印度最主要的茶叶产区，这里出产的红茶以口感浓烈醇厚而著称。近年来，茶农们惊讶地发现，不断升高的温度不仅造成茶叶产量下降，而且导致茶叶的生长环境出现了令人担忧的变化。原本味道浓郁的阿萨姆茶，如今口味在变淡。茶农们担心，随着气温、降雨和空间分布的变化，茶叶的产量和品质还将继续恶化。同样的情况也出现在南非。南非国宝茶是一种生长在南非开普敦的豆科植物，以温和质朴、不含咖啡因而闻名于世，与黄金、钻石并成为南非三宝。南非国宝茶对种植条件的要求极为苛刻，必须在海拔450公尺以上的高原地带，年降水量保持在380至650毫米，而且要酸性土壤种植18个月才能收割。气候变暖导致的干旱少雨，造成国宝茶大量减产。研究人员发现，气候变化对全球茶叶造成的影响是多方面的，尤其是干旱带来的减产已成为各国茶叶生产共同面临的困扰，并且这种影响还在持续。随着全球气候变暖，自然界原有的气候规律被打破，高温、寒潮、暴雨、热浪等极端天气将会越来越多。所谓造化弄人，即使小到一片茶叶，仍然难逃大自然的风云变幻。然而在2016年早春，这场令大多数茶农损失惨重的灾害中，一些与何新光同在一片茶山的茶园却毫发无损。就在何新光为收不上来新茶犯愁的时候，张雪江所在的茶园正忙着炒制新茶。2015年入冬以来，我国浙江、安徽等地气温持续偏高，茶树没有经过低温锻炼，有的品种甚至完全没有进入休眠状态，从而降低了对低温冻害的抵抗力。特别是乌牛嫂、龙井43等一些早熟品种，对低温的抵抗能力更弱。
一场十几年未遇的倒春寒，对春茶品质产生了致命打击。先生，哎，这是今天采的茶叶了。哎，对。哎呀，这个太热了。眼前的这批春茶，却似乎并没有受到影响。不仅茶芽细嫩光洁，色泽也是翠绿匀润。同样的品种，相同的气候环境，是什么原因让这里的茶园躲过了寒潮的侵袭呢？答案与这个整天在茶园里忙活的人有关。十多年前，专门从事茶叶与气候研究的娄伟平和同事们在这片茶园里架设了气象观测仪，利用科技手段为茶农提供气象预警服务。每年春茶的采摘时节，娄伟平都要频繁地来到茶园观测。对于他们的到来，茶农们早已经习以为常。就三月至这样四月初啊，这个温度升高了以后啊，那么这个茶叶它生长太快了，太快了以后，这个茶农就来不及采摘，来不及采摘以后，那么它就这个茶芽它就质量就很差，不适宜就用于制作这个龙井茶了就。通过这些仪器得到的数据，会实时传送到气象站，进行分析判断。这个呢是太阳这个总辐射表，我们是用来测量这个太阳总辐射这个强度大小的。晴天太阳总辐射比较强，茶叶里它这个茶多酚含量就高了；阴天太阳总辐射比较小，氨基酸含量就高一点。这三个啊是这个温度测量仪。是用来测量这个茶园里啊不同高度的空气温度的，测量这个不同天气条件下这个不同高度茶园这个温度的分布啊，那么对茶树这个生长的影响。就在寒流到来的前期，娄伟平和同事在采集数据时发现了异常。他立刻通过视频会议与浙江省气象局、绍兴市气象局进行会商。绍兴叫新昌，新昌冰报。好的，那么现在呢，我们讨论一下这个今天的天气啊。那么最近三天呢，总体来讲是这样考虑的：今天是阴有雨，明天呢是阴有中雨，局部大雨。经过与多家气象部门的紧急会商，大家一致认为，未来三天内，本地区将会出现霜冻。娄伟平和同事在第一时间通过各种渠道向茶农发出预警，提醒茶农对茶园采取防护措施。接到寒潮预警后，张雪江所在的茶园立刻为茶树覆盖遮阳网，并在夜间熏烟驱霜。而核心光架的茶园位于海拔较高的山上，原本温度就比丘陵地带的茶园低，再加上十多年来连续的春季高温，让核心光低估了这场倒春寒的威力，才导致自家的茶园遭受了重创。春茶生产过程中它最怕就是一个高温和一个低温，当出现低温的时候，那么在这个茶叶表面它可能会形成这个霜冻，这个霜凝结这个茶叶叶片上，那么它的这个老叶啊影响比较小，但是它对这个已经萌坏的这个茶芽影响很大，这个茶芽往往就会被冻坏掉。冻坏掉的茶芽它这个炒成这个茶叶它是黑色的。寒潮过后，娄伟平迫不及待地来到茶园，验证这次气象灾害预警的结果。在打开遮阳布的瞬间，他终于松了一口气。
的采茶季刚刚过去，一年一度的大佛龙井茶文化节如期开幕。收成颇丰的张雪江带着自家产的茶叶参加了县里举办的茶王赛。春茶几乎绝收的何新光也来到了现场，虽然没能带着自家的茶叶参加茶王赛，但他仍然参加了另一项为春茶定价的角逐。随着一缕茶香飘散，二十位参赛选手娴熟地将茶青洒在锅中，展示自己的炒茶技艺。炒茶人的技艺对茶叶品质起着决定性作用，而大佛龙井在炒制过程中需要根据鲜叶大小、老嫩程度和成型状态不断变换手法，经过推、压、抓、抖等十多种手法，才能将鲜叶理直压扁，炮制成色香味形俱佳的龙井茶。除了炒茶人的手艺，茶叶种植区的土壤、气候条件、温度变化也对茶叶的品质产生重要影响。茶叶品质跟天气相关性非常强，比如说我们这个原料假如说在采摘之前前面那几天气温比较适宜，阳光又比较充足，那香气就比较馥郁。假如说前两天都是下雨，然后采了就是我们说的雨水叶，雨水叶的香气就会比较低闷，然后对炒制的师傅就要求特别高。炒制手法和火候的不同会造就茶叶不同的外形和色泽，同样的气候条件，相同的炒制手法，却诞生了外形口感各异的风味，或浓或淡的感受。而这也许就是茶带给我去。下面激动人心的时刻到了，获得天福杯第十一届中国新昌大佛龙井茶王赛茶王称号的是晋林镇的顺平游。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幸运躲过寒潮侵袭的张雪江在茶王赛的表现并不理想，何新光也同样在竞价环节中名落孙山，但比赛对他们来说只是生活中的插曲，决定茶叶收成的气候才是永恒的话题。2017年的春季低温让春天放慢了脚步，但茶园里的春茶却在这低温多雨的气候中累积了充足的养分。凌晨5点，随着茶叶市场大门的开启，一年一度的春茶季再次拉开了序幕。一碗香喷喷的米饭却在气候作用下变得难以下咽。走进科学即将播出《作物的困扰》，砍高科技怎样让稻米穿越时空，掌控未来。